延续之前的练习，我现在想要把这个后半拍的声音做在第一拍的后半，当然它是有一点延迟出现的，有点 layback， 所以听起来会是 one two three four one two three four， 这个位置会是这样子的 one， 所以 two 这个声音出现之前，那个后半拍就要做出来了，所以跟前一支影片的概念相同 ，one， 注意看了，这时候 r two， 利用这个稍微的下压或者是加快刷动的这个速度 ，大概是这样的概念。那实际练习的时候，可以先用单手来练习。事实上，单手的练习反而比较难，因为左手的声音加进来之后，你很容易觉得这个声音是满满的，这个刷动的声音比较满。但是右手的单独单手在运作的时候，如果速度有点不对劲，比较容易听出来，那个声音不够流畅，比较容易发现。但是单手的练习，当你练顺了，左手再加进来的时候，反而声音就更丰富、更好听了。One， 好，再一次哦。One， two， three， four。One， two， three， four。如果把左手加进来 ，One， two， three， four。再来可以试试看，在第三拍的后半拍，当然这情况会是跟在第一拍的后半拍这个动作是一样的。One, two, three, four. One, two, three, four. One.再来一个再进一步的练习，就是试着把右手的这个后半拍的声音落在 one two three four 的任意一拍。当然，这实际上练习你就可以一边刷一边想着你想要把这个后半拍的位置坐在哪里。one two three four one two three four one.坐在第二拍的后半。坐在第三拍。坐在第四拍的后半。